从一开始，火力军就觉得俄罗斯发动的这场战争是克里姆林宫一众高层的一意孤行，这也让积贫积弱的俄罗斯雪上加霜，尤其是在军事工业方面。面对前线装备的短缺，不仅拿不出一套行之有效的解决方法，甚至还被以国防部领头的国难专家们趁火打劫。都说实验是检验装备的最好方式，但俄罗斯国防工业的成绩貌似并不高。俄乌在乌东地区持续化进行的战事，让双方都出现了精疲力竭的状态。战场打到现在，能上战场的装备都已经上了。如今就连不能上战场的装备，俄罗斯都在想办法让它上。这不，俄罗斯的骚操作来了，打算将舰炮焊接到步兵战车上，这让火力军一时之间有些词穷了。究竟是舰炮出了轨，还是步兵战车劈了腿？看到这种场景，甚至会让火力军感到精神恍惚，忘记自己所处的年代。从现在曝光的画面来看，俄军焊接了 2M3 型舰炮的 MTLB 装甲运兵车，都涂装了 Z 的标志。不出意外的话，这些经过临时改装的装甲运兵车将会被运送到俄乌前线战场。作为70年代苏联用于牵引大口径火炮的装甲车，俄军在装甲车上焊接舰炮，实在是让火力军都看愣了，简直就是陆地战舰化。不知道在短时间内能为俄军装甲部队提升多少火力。2M3 型舰炮搭载了2挺25毫米口径的机炮，如果利用 MTLB 装甲车的载重优势，这种临时组合确实可以为 2M3 型舰炮提供大量弹药，从而让俄军一线作战部队具备一定的火力优势。利用 2M3 型舰炮的大仰角优势，经过涂改后的 MTLB 装甲运兵车也可以对高层建筑物内的敌人进行攻击。但也不难看出，这种改装只是为了满足俄军当前作战需求，仅仅适用于攻坚战。毕竟这类的拼装战车的整体能力难以满足现在战争的需要。目前俄乌双方主要采用阵地作战的方式，这种改装或许也将成为乌军单兵装备的目标。至于这种战车的战损率，或许并不是俄军当前考虑重点，毕竟这种舰炮与装甲车的组合方式，明眼人都能看出缺陷。俄罗斯只是想利用这种结构简单但火力强大的装备，对乌军进行持续化的压制。当然，这也从侧面反映出俄军在乌克兰的战事已经到了一个举步维艰的地步了。常规武器装备的补充速度已经难以赶上战场的消耗速度，但面对前线火力的缺口，俄军只能通过这种涂改武器的方式来让自家军队迅速填补火力及装备缺口。作为60年开的一款舰炮 2M3 型舰炮，原本是1204型巡逻艇上的防空武器，俄军选择利用这些装备进行改进，可以称得上榨干老旧装备的最后潜力了。毕竟这种装甲车直接焊接舰炮的方式，改装速度极快，出货效率也更高，而且维护成本也比较低，甚至不会设计现代化的军工制造技术，利用俄军现有老旧库存就能迅速形成战斗力。但这些涂改的装备免不了成为战场上的靶子。乌军这边同样有改装 MTLB 装甲车的案例，比如为了弥补与俄罗斯在深管火炮和火箭炮数量上的差距，乌克兰从损坏的 BM-21 火箭炮和悬挂在战斗机机翼下的火箭弹发射器上回收火箭弹发射器，将这些火箭弹发射器用螺栓固定在拖车、皮卡或平板卡车上，制造出一个临时的火箭炮，又或者是在 MTLB 上搭载了一门100毫米 MT-12 反坦克炮。其实俄军在这次战争中利用万能的焊接工艺改装老旧装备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在开战初期，俄军就已经在坦克上发挥奇思妙想了。开战初期，俄军曾在 T-72 系列坦克上焊接很多金属钢网，用来充当坦克防御甲。虽然已经有很多人指出这玩意儿对于攻顶武器的防御力为零，但在俄罗斯电视台的采访中，还是有俄军士兵编造了一系列优点。这种装备为我们带来了极大的战术优势，甚至可以抵挡火炮弹药的攻击。
尽管会有强烈的爆炸冲击，但可以有效保护我们的车组人员，尤其是面对乌克兰大量使用的单兵装备。凭借这些金属网，已经拯救了数以万计的车组人员，甚至还可以偏转导弹，让导弹射向其他的方向。不过现在乌军已经不用单兵装备了，但我们依旧可以凭借这玩意儿防御无人机。看完这些采访，你的心里在想什么？肯定是会选择大笑吧。火力军不清楚电视台采访的是没上过战场的士兵，还是电视台自己人假扮的。早在去年5月份，我们就已经看到俄军装甲兵对这种金属网的评价了。装上金属网后，车顶机枪完全无法使用。当天线搭在金属网上并关闭电台的时候，甚至还会烧毁车载电台，导致整个车组失联。更糟糕的是，如果坦克内部发生火灾，那这些车组人员就死定了，因为这玩意儿限制了你钻出舱盖的高度和姿势，这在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致命的，并且几乎所有报告都指出，这种装备无法防御乌军的单兵装备。所以在此之后，这些金属网都被拆除丢弃了。这也是为什么现在俄军坦克上很少见到这种东西。难以想象俄罗斯电视台对观众造谣的原因，但战争就是这样，无论前线打成什么样，后方的人总是活在自己的臆想中。尤其是战火没有燃烧到己方领土前的时候，会觉得每一天都是胜利了。当然，俄罗斯仍旧进行了坦克的改装，毕竟现有的先进坦克已经严重不足。在去年11月份的时候，俄罗斯还展示了新出厂的 T72B3M， 炮根部安装了额外的反应装甲，可能是用于强化对巡飞弹或攻顶弹药的防护。说实话，对付小型4轴无人机扔的反甲榴弹还凑合，但面对标枪作用依旧不大。车体前部也加装了挡泥板，炮塔前方加装了额外的天线，可能是用于新的电子套件或通信装置，为热成像仪提供了弹簧机构开启的外壳，而不是原本螺栓连接的外盖。在12月的视频中， T72B3M 又有了新的变化。首先是侧裙板一路延长的动力舱，炮塔后部也加装了额外的爆炸反应装甲。当然，俄罗斯的骚操作不止这些，没有俄罗斯无法改造的老旧装备，那么是无制导的航弹也不行。在今年1月份的时候，俄罗斯就在展示这种能力了。在无制导功能的航弹上焊接了金属架，用来充当滑翔弹，脑洞确实不小。从照片中就能看得出来，苏34挂载的 FAB500 航弹已经经过了改装，俄罗斯为其增加了机翼套件，姑且称之为套件吧。难道 FAB500 将在未来一段时间内扮演起类似 JDAM 联合制导攻击武器的角色吗？虽说俄罗斯已经为其加装了机翼套件，但这些航弹能否完成制导组件的装备还说不定。如果不安装制导组件装备，那这些航弹的精准度依旧很低，很可能是俄军土法上马在战场上自行改装的一枚增程炸弹。但像西方国家在进行类似操作时，在给炸弹增程的同时，一定会配上制导组件，除了要让炸弹扔得够远，还要让它扔得够准。但俄罗斯这种改造除了机翼套件以外，看不出任何进行制导化的改进。前面没有激光制导头，后面也没有控制弹翼，俄军应该就是想在高空高速的情况下将它抛出去，通过比较高的初始动能以及简易套件，利用高空的滑翔能力飞出去几十公里。这样做的目的应该是为了保证俄军飞机在乌军防空范围之外，但这样的前提是这种轰炸必须是凌空轰炸，必须要飞到目标上空附近，根据计算出来的投弹路径进行投弹。显然这一种战场改装的这种增程组件并不具备这种计算能力。不过俄罗斯的目的非常明确，就是要完成快速且成本低的生产。这种机翼套件会随着航弹的发射而报废，算是一次性的。战场上的巨大消耗给俄军后勤造成了非常大的压力，巨大的装备缺口让俄罗斯走上魔改之路，就连无人机都没能逃过一劫。前些时间，俄罗斯电视台就深入俄军一线，公开制作建议无人机炸弹的画面。除了将30毫米榴弹炮增加稳定尾翼改装成航弹以外，还展示了相关 3D 打印技术，以及另一种更加建议的航弹。直接在一枚手雷上加装由纸板制作的4片尾翼，这简直就是家庭手工现场啊！
其中有手雷改装成的简易航弹，常用于 DJ 等旋翼无人机挂载，这类的无人机属于班排级装备。除了俄罗斯，乌克兰也进行过这类改装，甚至中东战场上的各路武装同样做过相似改装。当然，这种简易航弹的投放精准度非常不稳的，所以给榴弹炮加装 3D 打印的稳定部件，可以显著增强这类改装航弹的投放精准度。比如，俄乌都将 VOG 系列的30毫米改装成简易航弹，这是 AGS 系列榴弹炮所使用的主要弹药。目前大量列装的是 AGS-17 和 AGS-30两种型号。以 AGS-17 为例，其使用的30毫米榴弹尺寸为30×120毫米，依靠破片杀伤人员以及软目标，有效杀伤半径为7米，覆盖面积约150平方米。由这种榴弹改装的航弹，甚至能有效对付软目标以及各类轻装甲目标。另外，为了提升简易航弹的攻击精度，俄乌还会为这种榴弹加装 3D 打印的尾翼和头部整流罩，能够显著提升空投时的命中精度，甚至出现过准确钻入坦克舱门，杀伤内部成员，成功让坦克失去战斗力的案例。乌军曾多次利用无人机挂载这类航弹攻击俄军战壕，或者让无人机充当空中扫雷平台，空投简易航弹来引爆反装甲地雷。这种看起来针对无制导航弹的粗糙的改装，其实在一定程度上是蕴含现代战争的作战思想的。不过，这种简易改装发挥的作用确实非常有限。但是不难看出，俄军大量改装老旧装备是因为战场的需要，在现代战争的作战思想下，通过对装备进行极简化改装，从而让传统武器能够适用于现代化的战场。但最主要的目的还是为了适应长期消耗战。毕竟现在的俄罗斯，无论是国内的经济情况，还是俄军自己的军费，都已经到了勒紧裤腰带的地步了。准确来说，这场战争进行了1年多，俄乌双方的库存武器已经告罄了。如果俄乌两国的战事继续常态化的持续下去，这种临时改装的土味武器恐怕会成为俄乌双方的主力型武器。毕竟俄罗斯国内军工厂的产能难以赶上战场上的消耗，而乌克兰这边的援助同样不是无穷无尽的，西方国家早晚会彻底消耗完库存的。你们还在俄乌战场上见过哪些装备魔改呢？欢迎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军，咱们下期再见。